鹧鸪天，宋·辛弃疾。陌上柔桑破嫩芽，东林残冢已生歇。平冈细草明黄毒，斜日寒林点木鸦。山远近路横斜，清骑沽酒有人家。城中桃李愁风雨，春在溪头荠菜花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田间小路边桑树柔软的新枝上刚刚绽放出嫩芽，东面邻居家养的蚕种已经孵出了小蚕，平坦的山岗上长满了细草，小黄牛在哞哞地叫，落日斜照春寒时节的树林，树枝间栖息着一只只乌鸦。青山远远近近，小路纵横交错，飘扬着青布酒旗，那边有一户卖酒的人家。城里的桃花李花最是害怕风雨的摧残，最明媚的春色正是那溪边盛开的荠菜花。